初秋气质款美甲教程来喽，超级显白呢，水润透亮40号薄涂两遍打底照灯，银色繁星高密铂金胶，用拉线笔勾画边框线条，然后在指尖的位置沾上平底方砖，瞬间精致感满满哦。云锦溪合猫眼5号，又鲜又闪的感觉，涂在食指上做出渐变的效果，然后用多功能磁铁吸出渐变猫眼，最后整甲涂上钢化封层就可以了。